我们这个做酱满鸭的话，对这个鸡鸭子有一个要求，就是这个鸭子啊，必须要用这个老鸭或者是麻鸭子。嗯，而我们这首先呢，就是对这个鸭进行腌。腌制了，所有的原料就是一个食盐，一个酱油，一个生姜。首先我们第一步呢，首先第一步的话，就是把这个背部啊，这个鸭子的背部，我们把它砍开，这个背部用刀把它砍开，砍开之后呢，这个里层和这个外层呢，均匀的刷成一层这个酱油。酱油刷过之后呢，这个里层和这个外层，均匀的抹上一层盐。研磨之后，在这个表面均匀的撒上一层姜末。好，这样撑平就是把它腌制。冬天的这个腌制时间的话，冬天呢就是这个气温低于20度的时候腌制24个小时，这个春天和这个秋天的话，就是这个气温在20度到30度之间的这个气温段的话，这个腌制是12个小时左右。至于说这个夏天，这个气温高于30度的时候，我们只需要腌制5至6个小时就行了。如果说这个像这个酱满鸭啊，如果数量比较多的话，我们就把它这样一只一只把它叠放起来，上面呢，把它叠压一个重物，这样腌制就行了，这样就是这个酱满鸭的腌制。这个酱满鸭腌制好之后，我们就开始现在的对这个酱满鸭进行整形。整形的话，我们就把这个脖子把它夹住，用这个翅膀把它夹起来，然后呢，这个翅膀的话，我们这样。反背过来，这样就我们就用这个翅膀把这个头把它夹起来，然后这个翅膀呢它也是反背过来，然后呢这个酱板鸭的话，它何谓是酱板鸭的，所以呢它必须要成一块板，所以我们在这个烤的过程中呢，我们就要把这个用这个筷子把它撑平之后呢，我们就把它放进烤箱里面烤就行了。我们再用一个钩子啊，把它这样把它勾起来，然后把它放进烤箱。这个烤箱的里面的话，就是我们可以用这个煤炭。也可以用这个木炭，当然用这个木炭烤是最好的。你加一块煤进去。当然在烤之前呢，我们需要这个煤炭的话要没有烟了之后，再把这个酱板鸭把它放进去，
但是放这个酱板鸭的时候呢，这个背面要朝着这个火，但把酱板鸭放进之后啊，我们就把这个盖子把它盖起来，烤30到50分钟，背面呈金黄颜色之后，我们就可以把它拿出来进行卤制了。这就是这个烤的过程。我们再看到就是这个卤锅里面这个卤水啊，它是专门用来制作这个酱板鸭的。这种卤水它是在原油卤水的基础上，加入了这个甜面酱、栀子、紫草之类的东西。现在我们把它重新调一调味啊，把它加一点这个栀子、紫草进去。紫草、栀子，还有加入甜面酱。还有甜面酱，而在卤制之前的话，我们还必须对这个对这个卤料这个卤水的话进行这个调味。一般呢我们进行调味就是加入这个白糖这个味精和这个食盐，加入适量白糖，白糖的作用就是起回甜味的作用。加适量食盐，这个盐的话加的这个程度就是这个卤水尝起来的时候要比较偏咸，基本上咸到要有一种发苦的感觉。还有加味精。至于说这个味精具体加多少，一般就是我们对这个卤汤进行尝味的时候呢，要感觉到这个汤料比较鲜。酱板鸭烤个30到50分钟之后呢，我们就把它拿出来了。这个烤过的酱板鸭，它背部是呈这个金黄颜色，然后把它放进卤锅，注意放的时候呢，要这个背部就朝这个上面。把它卤熟为止了，这个时间的话也不是很长，10多分钟就行了。如果这个酱板鸭煮个10多分钟之后呢，我们就现在等它快熟的时候，我们就加入这个老山药。我们现在所指的老山药的话，就是这个鸡粉和这个鸡膏、超级纤维王。这个老山药的加入量也不是很多。每个卤缸里面一样加一勺就行了。然后煮个15分钟之后，把它单下来浸泡10到15分钟，这样把它捞起来之后呢，就这个酱板鸭就做什么。再一个，我们介绍一下这个老山药的具体作用啊，就是这个的话，它是属于鸡粉的作用，它就是循着是一个增香的作用。然后呢，再一个，这个超级纤维王的话，它的作用就是循着增加这个鲜味的。我们这个鸡膏的话，是既增加这个香味，也增加这个鲜味，所以它这三种混合起来用的话，它的效果是比较好的。这个煮个15分钟之后呢，我们就把这个卤锅把它端下来，
离火，然后浸泡10到15分钟，之后就可以捞起来，就是成品了。这个酱梅浸泡10到15分钟之后呢，就基本上。